今天花了小几万块钱收了一个日产的尼桑自动挡，它比日产的轩逸还要高一个级别，比日产的天籁低一个级别，就开了2万多公里，新车15万多，你们猜一下是什么车？别看它是日产的尼桑，但是它很不保值，它属于是保值品牌中的不保值车型。这是日产的蓝鸟，它跟日产轩逸是换壳轩逸，它的3大件跟轩逸是一模一样，但是轩逸不管是新车还是二手车都卖的热火朝天，但是日产的蓝鸟不管是新车还是二手车都卖的是一塌糊涂。原因是它长得丑，都嫌它长得丑，但是我看我怎么觉得不丑啊？你从侧面来看一下，它是比较年轻的，年轻时尚型的。轩逸是比较保守派，它是年轻派，而且是悬浮车顶。关键它23年上牌，1.6的排量，特别省油啊！3大件跟轩逸一模一样，省心省油耐用皮实。颜值因人而异，来内饰看一下，23年上牌就开2万多公里啊！内饰特别新，跟新的没啥区别，保证真实公里数，本身就已经很省油了，还给你带的 ECU 节油模式啊，就是标准的日系车。然后后排的空间来看一下，它是属于一个悬浮车顶溜背的造型，来，后排的空间也非常不错，家庭用车非常合适，省心省油代步才是硬道理。年限也近啊，年限也近。后备箱的空间来看一下，后备箱的空间也很大，这个车尺寸比轩逸的尺寸还要大，23年上牌2万多公里。你像轩逸咱们也有，卡罗拉轩逸那不是还有吗？全部都有。还想了解什么车？视频左下角来找我，关注我，每天给大家分享好车。